从92年到现在，工作29年时间，我也是中国班列首发试金，去年的运输量比往年以前要增加。中国班列不只是它的 ID 产品、电子产品或者配件，还增加了出口的防御物品、手套、防护服、消毒液。我们将按照近中远3步走的目标来推进，中国班列成渝号的一个高质量发展。同时呢，我们将按照通道带物流、物流带经贸、经贸带产业的发展思路，